李香琴逝世与红颜知己谭炳文合作无间，惹炳嫂呷醋晚年没见面。资深艺人李香琴因病在家中离世，享年88岁。从影64年，李香琴将大半生奉献给演艺圈，拍过几百部作品，当中与好拍档谭炳文绯闻传足30年。1970年，李香琴与谭炳文合组李氏影业拍摄电影，及后自组谭氏影业公司，想不到两人在半年内相继逝世。谭炳文与李香琴的绯闻关系疑幻似真，绯闻传足30多年。有指李香琴移民美国后回港拍电影时结识谭炳文，二人多年来合作无间，无论台上台下均被公认为是一对。二人的绯闻更一度令谭炳文太太吃醋，而李香琴亦表示过二人不是拍拖，但有感情。谭炳文与太太有一对子女，女儿谭淑莹同样是圈中人，非常熟悉爸爸的朋友和工作，